哎 欸，我这个真的好可爱哦！开场进入暗夜。Hello，朋友。这个是那个调查兵团呢。哎，卡住卡住！这个人有平稳啊，难怪他在那边跑。哎呦，先修开我一台欸。怎么每个都往楼上跑？这样。哎，完了，地下室。干嘛，明明找不到我在哪，是不是？怎么又有人600啦？这个人很皮耶，一直在那边给我偷修。这也会死。哇，被修开，吐啦！为什么抬不起来？哦，抬在我后面。
这个李阳想干什么？想干什么，李阳 ？No， 我的毁灭不。哎、欸，不对，那好像是玩物。那好像不是毁灭，那是玩物，因为那还有人在碰。啊！骗到了，朋友。哦，第一下漂亮。没有翻动加速，这边就要死嘞。我没炸到，他慢了一点。哦，李阳在摆烂，又有拆钩，又有闪光弹。哎，还是挂得到，在楼上。进阶居然有啊，有那个造型合作啊，跟 DVD 有造型合作过。可是那是很久之前出的啊，那个造型是有一阵子我在想。以前有出那个什么凯之巨人的造型啊，的毁灭没了，这两只半血的不知道跑去哪里，哦，在这边看到了。调查兵团过来！这人跑到后面去。哎呦，他赌对嘞，他心理战赌对嘞，好猛哦、喔！那边要死啦，他心理战赌对也要死了。调查他身体？没有没有，我怎么会想调查他身体？我有这么变态吗？跟你不一样，我是很健全的人哈。那台有人修，那台变黄色。
啊，可能在附近没有，没有那个哎、欸。不然就可以直接出来给他一刀了。妖鹿之掌其实蛮好用的、欸，就是在看这些气场上的时候，可以知道这个人到底去哪里这样。哎，那白不穿羊。我们两个人影分身哦、啊，啊，抓到你喽，朋友！这个人不知道在暗夜情况下身体会变很白吗？然后解个任务好了，丢他血球。要补啦，要帮我解任务啦！这两个是完全没挂过的、欸，但是我前半段的毁灭真的跟燎炉之掌帮我很多哎、欸。就哪一台发电机有人修，我都可以直接抽过去开扁这样子。感觉影魔配这个技能蛮好用的，毁灭在现版本还是有用啦，只是就可能要看一下运气。还有两台直接修不起来。而且还是被这种超奇怪造型的影魔打败，哈哈，这个真的超好笑的，你不觉得他看起来很可爱吗？